大家好，我是小雨，欢迎来到缤纷娱乐秀，很高兴能够在这里和大家见面。我们会每天准时给各位带来最新的娱乐资讯。缤纷娱乐现在开秀。我爸爸都在听歌，有一天呢，我惊喜地问他，你也在听周深的歌吗？他一脸惊奇地问，周深是谁呀？其实呢，我一直不觉得歌红人不红是一个不好的事情，相反，我认为这是对一个歌手最大的认可。因为如果我听这首歌的时候不知道是谁唱的，那么我听这首歌纯粹是因为它好听，而不是因为谁唱的。为什么很多人会觉得周深他是突然出现的一个歌手呢？就是因为他一直都处于一个歌红人不红的局面，他其实早就被业内注意到了。2014年开始，就有人开始说他适合走向世界，只是大众还停留在只听他歌不闻其人的状态之下。就像是我在去年9月份粉上了他，在 B 站搜索他的名字，才发现以前歌单里边好多歌都是他的原唱。原来呀，我也早在2017年的时候就已经注意到他了。说实话，不是因为知道这么好听的仙音是男生发出的才粉上的，而是知道这样的声音是由男生发出的认知要被人接受实在太难了。而周深不仅让自己听到，而且还达到了很多人认可的程度，这其中的艰辛和毅力也才是我粉他的原因。之前比较少关注华语乐坛，也不太看综艺，看过他的大鱼只记得挺好听的，但是没有接着去搜这位歌手的其他作品。但我也还不认识他嘛，只当作是又冒出来的一个小鲜肉吧。然后呢，又到了去年歌手，说真的，这个节目结果怎么样不重要了，重要的是我终于通过这个节目认识了周深。第一期我还在想这人谁呀、结果一开口，音色和技术都是妥妥的圈粉。然后第二三四期呢，就是我上 B 站挖矿的过程了。第五期 Monster 的惊喜，第一脚就把我给踹进了米缸。然后呢，第六期不用说了，放大招。这个人吧，就是越了解就越惊喜，越了解就越喜欢。从音色到唱功到性格，就是你会向往的一个美好的人的样子。业务能力强大，对所从的事情满怀热情，且一直都在精进，活不开朗，有礼貌又没有架子。所以他说的需要被接纳得到认可的过程，在我这里是没有的耶。世界本来就是多元的嘛，有部分人的失望呢，可能是从幺儿子那里来的，我是先认识了他才去补的蒙面唱将，所以那时候就只有心疼了。吃瓜不停，娱乐不断，感谢大家关注缤纷娱乐秀。如果你喜欢频道的话，请给出您宝贵的赞，并且记得订阅我们，同时不要忘记了点亮订阅右边的小铃铛，这样就可以在第一时间收到我们的频道内容啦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，拜拜。